沈腾带出来的孩子就没有一个是正常的。宋亚轩为了躲避泼水惩罚，直接把水倒在了一边。小宋泼哪儿了？衣服里。衣服里好冰，这疙瘩查查了，这就不用查了。我看看有没有。这不全在这儿的吗？那是小童姐吧？啥呀？偷偷带瓢上场接水，然后直接泼腾哥脸上，完事还把作案工具塞给了小童。这跑跑啥？咋了？真坏呀、啊，小童姐，是泼了腾哥一下是吧？小童姐泼的，他泼的。你拿着瓢，你说我泼的？观众把这个东西塞我嘴，是不是塞我？你不能这么冤枉人啊！塞我手里了，他疯了，他疯了，这个电工。腾哥一开口，大勋这包袱说放下就放下。大勋，大勋啊，你那儿行动不便，你先把你的包袱卸下来。我偶像包袱能卸了？俩人玩拉棍游戏，沈叔叔差点丢了半条命。腾哥，你身上有伤，对，咱们吧，点到为止。你要不行，你不行你就给我个眼神。对，瞪他，瞪他，瞪他。瞪他！你不行，你就给我个眼神儿。瞪！都折叠了，还不起来？瞪！都折叠了，还不起来？不给我个面儿，真是！瞪他！瞪他！拽他边去！瞪他！瞪！怎么有点像划船机的感觉？腾哥玩。果然逼疯沈腾只需一个范丞丞。丞丞养的狗叫什么名字？我好像刷到过，叫什么呀？腾腾腾腾。我演艺生涯今天就到这儿了，你的生命就此结束了。哥哥有没有什么下一次想实现的？吃咱好吃羊肉串，今年烤包子，包子拌面串儿呗，串儿呗。我提两次了你都不应声，什么意思？许愿里面包串儿不要。你俩能不能把那个再重现一下？你在王牌的时候你跑着跑着跑着啪摔倒了那个。我准备今天拍一个做那个专场，你就是哈哈哈哈法治社会。小红书。